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又见面了。我最近拍戏拍太多了，然后把自己身体弄垮了，结果感冒了。你们一定要注意身体啊！好了，你们猜一下这一周我又买了什么产品呢？当当当，是这个。你们猜一下是什么？是不是特别像一个保温瓶？错，它是一个吸尘器，是那种便携式的吸尘器。为什么要买这个呢？其实呢，主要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，我家里养了猫，而且是一堆小猫。所以满地的猫毛呀、猫砂呀，每次起来清理都非常的复杂。第二个呢，是因为家里有车，虽然平时车会保护得很好，但是你们懂的，在车里面那些沙子啊、灰尘，实在是太难打扫了。所以我就准备入手一个比较小一点的吸尘器，便携一点。然后最近我在逛油品的时候呢，就买了这个吸尘器的名字好像叫做蜻蜓车载便携式吸尘器。我买的时候大概是250块钱左右。这个黑色吸尘器呢还是蛮小的，摸起来比较有质感。它在握把处还做了一个暗纹的处理。然后这个吸尘器的大小呢，大概比我平时喝的矿泉水要小一些，但它的重量肯定是比它轻很多的。这个用的时候呢，要把这个盖子扯开，然后这样握着，再把它前面的头这样安装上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它会有2个头，一个是扁的头，一个是毛刷头。毛刷头就可以用来清扫，然后扁的头就可以直接拿来吸。然后非常简单，就按一下这个开关，它就打开了。No God！ 然后这个东西还是蛮吵的，感觉跟吹风机一样。然后呢，它这一块是有一个电量的显示。它这里呢是它的出风口，所以一般在使用的时候不要把这里堵上。它的吸力我觉得还是蛮强的，像平时的遇到的那些纸屑啊、烟灰、猫毛，还有一些细小的东西，应该是可以完全吸进去的。所以基本上清洁车里和沙发上的垃圾是完全够用的。不过有一点我是非常想吐槽的，都9102年了，它竟然还只能在汽车上面的那个点烟器充电。如果这时候厂家送一个 USB 转换口，我觉得都会方便很多。它的充电时间呢是1个半小时就可以充满了，充好了之后就可以用13分钟。其实13分钟听起来会有点短，但如果你只是清洁车里面的垃圾的话，差不多3-4分钟就可以清洁完了。有时候呢会拿回家里面，主要来吸一些猫毛还有猫砂之类的，大概1天用个2次，一次用1分钟左右。然后呢，它的垃圾会在这里面，我们把这个头拧开，然后把过滤网取出来，然后就可以把里面的垃圾倒掉了。然后它这个过滤网呢，我们定时可以拿毛刷或者是纸巾定时清理一下，不然如果堵住风口的话，这个风就出不去了。这个吸尘器的清洁效果还是很不错的。不过如果你像我一样，家里车里都要用的话，拿来拿去还是会有点麻烦。感觉家里还是需要专门买一个家用的吸尘器会比较好一点，所以这个车载吸尘器就好好的放在车里吧。好啦，这一次的吸尘器我就介绍到这里了。喜欢这个视频的朋友们，记得给我点个关注、点个赞哦。我们下周再见了，拜拜。